面粉或者是豆粉的肉松和全猪肉制成的肉松，光是成本就足足差了四倍之多，而售价甚至差到五倍。有的早餐店就因为成本的考量，它会使用加了面粉的肉松，但是要怎么样去分辨两者的区别呢？继续是中天新闻的独家追踪。不断翻搅锅炉里的肉松，淋上猪油，香味扑鼻而来，颜色逐渐成为饱满褐色。这是在制造过程中完全不添加豆粉和面粉的肉松。从外观可以看得出来，肉松纤维很多，一丝一丝的，吃起来酥松又有肉香味。而加了50%面粉的肉松呈现粉末状，这一按压像堆沙堡般可以塑形，口感干干的，粉味重。你第一个，你先闻它的味道，那味道它第一个它是香。好，它不是觉闻起来好像会有就是奇怪的化学的味道。第二个，你吃起来，它吃起来是酥脆的。直接比一比，全猪肉肉松很蓬松，形状明显，但面粉加越多的肉松越接近粉末状。价格当然也差很大，完全猪肉做成一台斤400元，但一半用面粉做的肉松一台斤80元，售价差了五倍，成本则差了四倍之多。要把肉的比例降得比较低一点，因为它的成本的考量，所以面粉比肉还便宜。其实像是早餐店或是较便宜的寿司，因为成本考量会使用便宜肉松，一分钱一分货，吃起来当然也不同。中天新闻邱伟雄、王一杰新北市采访报道。